隆多是非常特殊的一位球员，作为一个控球后卫，隆多投射能力非常平庸，不过凭借出色的组织能力和防守能力，巅峰时期的隆多成为联盟顶级控卫之一。即使现在巅峰不在，依旧是各大球队争抢的夺冠拼图，足以证明他的实力有多强。那巅峰时期的隆多是什么水平呢？不仅曾带领三巨头前进，还曾让联盟为他修改了规则。隆多是2006年的第21号秀，这个身位可以说是很低了。他的运动能力不算很强，但有着一双大手，身高1米58的他臂展达到2米06，近台天赋很强。隆多的生涯非常幸运，进入联盟不久就成为绿军首发控卫，在加内特、皮尔斯和雷阿伦的带领下成功夺得了总冠军。因为绿军阵容强大，隆多出色的组织能力也得以施展。巅峰时期的隆多先后5次入选全明星阵容，还拿到了3次助攻王和1次抢断王，曾经入选过2次最佳一防和1次最佳三阵，是一个防守顶级的传球大师。这样的球员在季后赛尤其出色，所以隆多很受欢迎。要说隆多最巅峰的时期，当属2012年前后，当时的绿军阵容老化严重，36岁的加内特、34岁的皮尔斯、34岁的雷阿伦，虽然都有着不错的表现，但隆多才是那支凯尔特人的核心。常规赛他拿到11.9分、4.8篮板、11.7助攻的华丽数据，入选了一防三阵，还是联盟助攻王，帮助绿军取得了不错的战绩。到了季后赛舞台，隆多又交出了17+7+12+2的巨星级数据，不仅进攻表现出色，组织和防守也是球队核心，是当之无愧的球队大腿。尤其东部决赛对阵热火，在皮尔斯、雷阿伦被尾战组合打爆的情况下，隆多砍下了20.9分、6.9篮板、11.3助攻、1.9抢断的华丽数据，投篮命中率高达49%，个人表现极其出色。尽管输掉了系列赛，但说巅峰隆多带着三巨头前进也毫不为过。除了赛场上的出色表现之外，隆多还曾让联盟为他改变规则，隆多条款更是让他名留青史。在12至13赛季，隆多因伤执导了38场比赛，不过他的表现出色，交出了13.7分、5.6篮板、11.1助攻的数据，最终力压场均9.74助攻的保罗，当选为助攻王。不过因为隆多只打38场，而保罗只打了70场，所以不少球迷对此感到不满。此后联盟为了公平，完善了条款，规定一个球员必须参加70%的场次，才可以被列入统计名单。如果出场次数不足58场，那么必须将整体数据除以58场来参与排名。这个规则的完善让各大奖项变得更加公平，最终被命名为隆多条款。要知道一次总冠军多年之后就将被淡忘，但隆多条款将会伴随 NBA 很久，足以证明隆多的实力有多强了。感谢收看，喜欢本视频的话不要忘记关注哦。